夹着头发。要命还是要头发？是。哎呀，怕我头发了！伤员要头发要命！要命！别动啊，杜海涛，你别动啊！你把他拎出来捡。你好，你给我捡这么多。捡大的，捡大的，捡大的。有没有抠条缝？上前三步，走。双胸受伤。一般什么情况下会双胸受伤？子弹从左穿到右，还有包扎的必要。这种情况的话，埋了吧。面部受伤，打开三角巾，将三角巾套住患者下巴，包住颜面部，绕直前额，打结，将患者的鼻、眼、口暴露。看清楚他是怎么捡的。不要动！你快死呀！杜海涛，跑的时候大步跑，你这抱着枪太猥琐了。